你们一定要用这个东西啊，这个哦，它不是普通的胶原蛋白水啊，它是你们有用手术水的吗？嗯，每个人的家的手术水都有嘛，对不对？你看我们的胶原蛋白水，你看它的 molecule 很小，看到吗？所以它渗透你的皮肤，它直接渗透你的皮肤里面，给你的皮肤吸收到。所以你用我们的公司的激活水，它就起来了吗？起来了，它是不是用这个是不是很好？你看，你看它的手是不是很美？嗯，它的营养很好，就是胶原蛋白，好像我们的皮肤胶原蛋白没有了，所以我们皮肤会下垂，眼睛会纳进去。然后要怎么样用这个产品呢？哦，哎，你看。妈，阿姨喵喵姐哈，爱舌头用。你们可以扒开哈，就这样子。连在我们的眼睛，看到没有？我们的眼睛啊。刚才我做了，刚才已经啪啪了。啊，很疯。连下去很快就看不到效果。是，因为我们还有一个那个棉花，它准准好这个。对。它跟住我们的 shape 走了，我们要来有通知你们，然后它又会 shape 到这边。我们的法令纹 ，OK， 就这样子画三片，这样子，你看，连五分钟就好了。好，每人会用两下。对，我会教你了。怎么用了？用了没很多哈。是，这套真的是没很多，就几天哦，两天到两个看到效果了。对了。哦。等它一样出来了。是，然后没有降下吹皮肤，慢慢。要请哪位？没有丑女人，只有懒人。